瑞士乡代会今天召开了这一届第七次临时会，邀请乡公所课室主管列席说明实践提案，逐一审核通过之外，针对了乡长吴万德上任一年多来将近500多万元的乡代表建设议案，仅执行完成不到200万元，令乡代会是无奈摇头，期勉乡公所能够再加把劲。水稻稻热病防治计划补助到环保署广宣费用等等，乡公所总共实践的提案，乡代会请列席的公所各科室主管简短说明后，也逐一审核。那使用在，那这笔钱我们通常就是拿来做那个活动宣导，那通常会拿来印一些资源回收有关系的海报，然后还有就是我们出去做宣导的时候的一些宣导器具这样子。稻热病这个病毒防疫这个哈，那现在那个每年都是补助3万6嘛。感谢主席的提问哈，那这个部分是由那个我们本所会先调查，那基本上我们本所是那个防疫所，他同意我们是120公顷，瑞穗乡。瑞士乡公所在这一次临时会议提出了10项追加减预算议案，经过公所一级主管说明后，乡代会也全数审核通过。但在另外一方面，对于乡长吴万德上任一年多来有将近500多万元的乡代表建设议案，执行率却不到1/3，乡代表们纷纷摇头大叹无奈。几层没有做，就不要说什么了。之前来讲，代表的建议案都有前任乡长那时候都有比较有施作，起码也有做个70%。你这任乡长来讲，连代表的小型工程款就没有办法施作完毕，那你看有没有烂了、啊？所以说我才会要求他一定要。把我们需要的都一一施作。乡公所执行的建设议案完成率不如乡代表们的预期，乡长吴万德除了是调整建设课，也积极寻觅专业人才。乡代会则是期勉乡长吴万德及其公所团队赶紧上紧发条，有效推动瑞穗乡的建设巨轮。记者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。